时不时的会剧烈咳嗽啊，时不时剧烈咳嗽啊。我看到一个飞碟离海平面很低啊，离海面很低啊，离海面很低啊。有时个海浪卷起来的时候，都一卷都可以卷到那个飞碟的下面就是水被呛到的感觉水被呛到的感觉，水被呛到的感觉就像那个剧烈咳嗽像水被呛到了，就这个提示给我们信息现在有的飞碟在海上飞得非常低海浪都能卷得到海浪都能卷得到，所以最近2天呢，突然会咳嗽或者你们临盘的时候也看到我有时候就说话说一句等一句，说一句等一句因为要咳嗽嘛，要咳嗽我就强忍着不要咳嗽原来是飞碟在海面上飞得太矮了海浪一卷都碰到飞碟了就相当于被水呛到的感觉他们主要是有的是过滤水的，有的是勘探的勘探完了以后要准备要填海的他们正在紧张的工作着所以呢，我这边要尽快把这个消息传出去知道了好，再见再见